大家好，这里是案件纪实频道。福建恒安集团创立于1985年，是中国生活用纸和妇幼卫生用品制造商，于1998年12月8日在香港联交所上市。2011年6月7日，恒安国际入编香港恒生指数成分股。恒安旗下拥有安尔乐、新乡印、七堵空间、安尔乐4枚中国驰名商标。改革开放以来，哪位亿万富豪的命运最悲催？当属恒安集团创始人吴世界。创业成功不到15年，他一家4口全部死于非命，留下20亿遗产落入兄弟手中。这到底是道德的沦丧，还是法律的扭曲？1999年8月9日，福建恒安集团副总裁吴世界的妻妹谢某下班后，像平常一样匆匆赶往姐夫家去帮他们料理家务。尽管吴世界已拥有过一家产，但他却没有另置别墅，一家人依然居住在公司生活区的一套4室2厅的套房中。那里地方宽敞，一来上班距离近，二来处理公事也方便，因此一家4口倒也温馨甜蜜。终于赶到了，谢某开门进屋之后，却被一股浓烈的液化气的味道呛得连连咳嗽。也许这是粗心的姐姐着急出去，而忘记关掉液化气罐的阀门。谢某暗自埋怨姐姐的粗心，一边向厨房走去。当他回转身时，却发现姐夫吴世界的卧室门竟然开着。按理说，这个时间姐夫不应该在家呀。谢某向前仔细一看，床上的棉被下竟然还盖着2个人，并且还裸露出了女人的大腿和手臂。接下来的一幕差点把他吓死，满床都是鲜红的血，床上躺着的是他的2个外甥女，他们一动不动。谢某强压着恐惧，用手一试，果然没有了呼吸。顿时他大声喊叫起来，谢某的惨叫声惊动了恒安集团生活区的保安人员。他们立即冲进房间，震惊地发现吴世界的一家4口已惨遭灭门。躺在吴世界床上的死者就是吴世界的2个女儿吴淑芬与吴东红。随后他们又在吴世界妻子的房里发现了吴副总裁的妻子谢秀钱也被人活活勒死。最后保安们在吴淑芬的房间里发现了被杀害的吴世界。随后谢某又发现姐夫一家的3部手机与身上的现金均已不见。姐夫的儿媳妇杨绵绵的卧室里，一个双喜金牌、一对金老鼠以及一条白金项链也都不见。很明显，凶犯是冲着钱来的。惊魂未定的谢某向警方报警。此案一出，像一颗重型炸弹，一时间福建全省乃至全国，甚至东南亚都被炸开了花。恒安集团所在地的陵水村全村人都为之惊愕。陵水村是福建省晋江市一个拥有5800多人口的大村庄。由于村里大部分人都有海外亲戚，因此又称为侨乡村，相对比较富裕。案发后，泉州、晋江2级警方将此案列为89案。刚刚被公安部授予特别能战斗型警队称号的晋江市公安局刑警大队，在这个前所未有的特大案件面前，立即展开了侦查。现场隔壁设立了89专案侦破指挥中心，60-70名刑警，组成一支阵容相当强大的攻坚队伍。20世纪80年代的改革开放初期，目光深邃的吴世界毅然下海。他同时找来几位至交，创建了恒安公司。吴世界是恒安集团最早的创建人之一，也是该集团5大股东之一。尽管吴世界已经拥有上亿的家财，却依然平易近人，从未与任何人发生过什么突出的矛盾或结下恩怨。吴世界的社会关系也很单纯，他的妻子是那种典型的普通家庭妇女，朴实贤惠，一直勤劳地为丈夫操持着这个家。她没有什么特殊的爱好，就喜欢守在家中。通常情况下，如果没有什么事，她从来不会外出。吴世界的儿子
早已在1998年12月遭遇车祸身亡去世。吴世界的儿媳妇杨绵绵在恒兴信用社工作。此案发生的那天早上，她碰巧有事回了一趟娘家，得到家里出事的消息，她才急忙赶回来。吴世界的2个女儿均是恒安公司的职员，在公司，她们从不端大小姐的架子，待人非常温和。性格文静的她们很少与社会上的人接触，也都没有男朋友，不存在什么感情纠葛事件。她们俩遇害的当天中午，姐妹俩是搭乘公司接送员工的车下班回家的，同事们都没有发现她们有什么不正常。让专案组感到棘手的是，本案没有任何目击证人，现场除了一枚模糊不清的指纹，没有留下任何痕迹，也没有其他的线索。受害者吴世界是一位知名的公众人物，与他接触过的人非常多，这无形中又给警方的排查工作增加了困难。凶手有几人？作案动机是什么？案件的调查陷入了僵局。专案组判断此案是一宗以侵财为目的的抢劫杀人案，因此将恒安集团各董事及员工为吴副总裁集资的100万元巨资悬赏缉拿凶犯。然而，给专案组打电话以及寄信的人虽然很多，但是线索经过排查都不是侦破此案的关键信息。终于，一条可疑的线索引起了专案组的注意。据线报，1999年8月8日，有一伙江西籍的外来者曾按地理计划，要在安海镇大搞一笔钱。第二天晚上，这伙人出手非常阔绰，不仅上酒楼大吃大喝，还找3陪女玩了一个通宵。第3天一早，这伙人中的重要人物林某与陈某匆匆忙忙地逃回了老家江西萍乡，另一同伙黄某仍然滞留在安海镇池店一带。得到这一线索后，专案组立即前去核查，随后发现这一段时间内，安海一带并没有发生其他盗窃、抢劫案件。那么，这伙人的钱从哪来？为了搞清其中的疑问，专案组迅速分成2组出发，一组奔赴江西萍乡抓捕林某与陈某，另一组则在池店撒网缉捕黄某。1999年8月16号的中午，民警们在池店某饭店将黄某抓获。然而，事实却让民警们大失所望。黄某供认，他们说的要大搞一笔钱，其实是他们敲诈了一次他们所在施工队的包工头。线索不是侦破吴世界案件的证据，民警们的脸上泛起了愁容。正当专案组彷徨之际，又收到一条新线索。1999年8月6日，一个姓庞的外地女人来到安海，并住在镇里的安平酒店。她曾经找过吴世界，还与他一起吃过饭。看样子，两人的关系似乎很不错。案发当天的上午，这位女子突然离开安海，不知去向，直到10日晚上她才出现，并且又回到了安平酒店。据服务员回忆，这位姓庞的女人在第2次登记住宿时，脸色非常难看，一副惊魂未定的样子。她还主动与酒店的服务员聊起过吴世界一家被害的案子，这一情况看来也很可疑。1999年9月11日下午，办案民警将正准备退房的庞姓女子请进公安局协助调查此案。这位姓庞的女人说，她与吴世界是多年的老朋友，她这次来福建是做生意的，也顺道来安海看望一下吴世界。庞女士接着说，她与吴世界在安平酒店分别后，便前往福州谈生意。当天下午到达福州，她便给吴世界打电话报个平安。不料吴世界的手机一直都处于关机状态，她就觉得有点奇怪，因为作为生意人，白天一般不会关掉手机的。傍晚，她打吴世界的手机依然是关机，她意识有些不对劲儿了。稍后，她给恒安集团的另一个朋友打电话，才得知吴世界一家已经遇害的消息。惊愕之余，她次日一早便急忙赶回安海探望死者。为了验证这位姓庞的女人的话，
专案组特地派人去了他的家乡湖北，经查证，没有发现可疑的迹象，这条线索也被排除。转眼间，寒冷的冬天来到了。1999年12月26日，民警们得到一条重要线索：已恢复了平静的吴家，只剩下儿媳妇杨绵绵。正在家中休息的她，突然接到一个从厦门打来的电话。打电话的人是个男的，他说自己知道89劫杀案的凶手是谁，他要100万奖金。起初，杨绵绵以为这是谁搞的恶作剧，未予理会。谁知第二天一早，这个男人又打来电话，并继续说给他100万元，他就指出谁是凶手。此时，杨绵绵感觉事有蹊跷，立即将情况报告给专案组。专案组随即采取行动，在厦门警方的全力协助下，终于揭开面纱，使打电话的男人露出真面目——安海镇陵水村人吴洪科。吴洪科与吴世界是同村人，而且还是同宗。今年29岁的他已经结婚，有一个女儿。吴洪科以前曾经因为与人闹纠纷打架，被派出所拘留过。案发前的行踪没有人知道，案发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却天天在家待着。技术人员将公安机关存档的吴洪科的指纹与吴世界一家被害现场的指纹进行比对，发现2种指纹完全相同。吴洪科极有可能就是这起特大凶杀案的犯罪嫌疑人。就在警方部署传唤吴洪科时，吴洪科将他的女儿独自丢在家中，携妻子逃离家中。专案组迅即调集各方警力，对吴洪科的关系网展开全面排查，确定吴洪科的逃跑路线。专案组派出3个追捕小组连夜出发，一组赶赴广东、深圳一带，一组前往广西与越南交界一带，还有一组前往云南。2000年1月17日上午，负责对深圳市进行布控的民警传来一条振奋人心的消息：吴洪科有个妹夫在石家庄做生意。吴洪科化名为林晓东，与他的妻子一起在妹夫的帮助下，在石家庄桥东区的沿河小区租房子住下。专案组组成追捕小组，即刻启程赶往石家庄抓捕嫌犯。追捕小组于当天深夜赶到了追捕目的地石家庄，随即与当地公安机关制定出抓捕方案。次日上午，闽冀2地警方对林晓东的租住地点开始布控。下午4时半，追捕行动开始。请开门，我们是来查户口的。身着便衣的民警轻轻地敲了敲门。不一会儿，门开了，一名男子贼头贼脑地探出头来：“你叫林晓东？”“是的。”“你认识一个名叫吴洪科的人吗？”这名男子一听这个名字，立马大惊失色，颤抖着问：“你们是干什么的？”男子的异常举动完全暴露他的真实身份。2地民警一拥而上，将吴洪科当场压倒在地，同时一同缉捕吴洪科的妻子。至此，制造总裁灭门惨案的吴洪科落入法网。吴洪科杀害吴世界全家的消息令所有人都震惊了。淳朴的村民们难以接受这个事实：杀害吴世界一家的凶手怎么可能是吴洪科呢？他们是同宗，是血脉相连的亲戚。但是事实的真相是无法篡改的。被捕后的吴洪科对杀人灭门之事供认不讳。吴洪科自小就跟吴世界的儿子吴洪拔一起玩耍，他们俩还是同学，并且好的就像是一对同胞兄弟。成年后，2人虽然没有像小时候那样天天在一起，但关系一直挺好。1998年12月，吴洪拔在湖南常德出车祸，被送回泉州救治时，吴洪科还红着眼圈，急匆匆地赶去看了他最后一面。面对失去儿子的父亲吴世界，吴洪拔更是百般安慰。吴洪科小时就非常聪明，看见什么一学就会。吴洪科在汽配厂干活时，技术也非常不错，可惜心太大，想发大财又不愿吃苦不本分。
但他的母亲却非常溺爱他，都快30岁的人了，赚了钱就顾着自己大吃大喝，一没钱就回来找父亲，给少了还骂人。家人始终觉得一直这样下去总得出事儿。那么吴洪科究竟是个什么样的人呢？吴洪科出生于1971年，少年时因家穷，15岁那年辍学去了舅舅开的汽车修配厂。聪明伶俐的他，没有多少时日就成了厂里的技术工，舅舅对他更是宠爱有加，每月给他的工资高达2000多。然而毕竟还是替别人打工，靠死工资永远都发不了财。现在有了技术，便想自己办个工厂，想跟吴叔叔一样当上老总，成为富翁。在亲戚朋友的资助下，吴洪科在安海租了间厂房，购置了几台机床，开办了一家规模不大的汽车零配件加工厂。那段时间，吴洪科亲自卷起袖子，起早贪黑的苦干，还带了几个学徒。在大家的努力下，工厂很快就有了利润。如果吴洪科持之以恒地做下去，也许他有可能成为一名优秀的汽车修理师，或是一个汽车修理厂厂长。遗憾的是，吴洪科没有坚持下去。有了钱的他，一改往日的勤奋，渐渐开始上酒楼大吃大喝，下舞厅寻找刺激。对于工厂，他交给一个技术不甚熟练的徒弟打理。工厂的生意很快就急转直下，大不如前。钱开始变得少了，但吴洪科的高消费行为依然没有停止。不到1年的时间，他的那间小小的修配厂早已生意清淡，入不敷出。过惯奢侈生活的吴洪科已经没有任何资金能使他的修配厂重新振作起来，他不得不卖掉那几台机床来偿付欠下的厂房租金。时至今日，吴洪科已经放不下面子给别人打工了，而那些亲眼目睹他盛衰史的亲朋好友也不敢再借钱给他。吴洪科又与邻村的朋友蔡某一起去实施合伙开店，替某钢铁厂代销钢材。改不了高消费毛病的吴洪科，不久就因为动用店里的钱过多，而致使他们的店无法偿还代销钢铁的货款。为此事，蔡某同他闹翻，被赶走的吴洪科只好偷偷地回了家。从那以后，他更加萎靡不振，不分昼夜地酗酒。他和老婆、孩子都吃父母的，还伸手向父母要钱花，要不到钱就摔东西。年迈的父亲曾因劝他无效，气得高血压病复发，住了10几天的医院。病愈后的父亲对这个儿子已经彻底失望了，于是就提出了分家，不再负担吴洪科一家的生活费。父亲分家后不久，吴洪科仍然无法维持生活。他突然对早已名震海内外的吴世界产生一种莫名的嫉妒。吴洪科想，为什么吴世界越来越富有，而自己却越来越贫穷？吴洪科由心里的不平衡慢慢发展到扭曲。他开始打起这个本家叔叔的主意。吴世界家财上亿，一家人几辈子都花不完，我呢，现在穷得连饭都快吃不上，何不去向他借点钱花花？想着想着，他开始摇头了。他又不欠我的，凭什么给钱我花？如果被他拒绝了，还有脸见人吗？就在此时，吴洪科想起了自己以前看过的香港黑帮电影。电影中不就有很多劫富济贫的人吗？后来还都成了男主角英雄，我为什么不仿效一下他们呢？对，上他家借钱去，借不到就偷就抢他越想越得意，越想越疯狂。1999年8月9日，生活走投无路且又放纵自己的吴洪科，带着一把15厘米长的水果刀与一卷透明胶带，来到了吴世界的家。这个地方他不是第一次来，以前他是带着一颗仰慕的心前来拜访他应称作叔叔的吴世界。曾几何时，他的儿时伙伴吴洪把不幸出车祸送回来急救时，他还特地来过这里安慰叔叔和婶婶。此刻他的心在震颤，他是来抢劫，是来所谓劫富济贫的。然而一想到有大笔的钱，
他那慌张的神态消失了。正好吴世界的家中只有妻子谢秀钱一个人在家，他打开了门，婶婶一如既往的非常客气，招呼他坐下，这让吴洪科的心更加慌乱。他开始有点语无伦次，一会儿说自己是来谈生意的，一会儿又说想借一笔钱去做生意，目光闪烁不定。吴洪科的反常举动让常年在家的谢秀钱觉得这个侄子今天有点不对劲，他不动声色地说：“要谈生意去公司吧，如果是想借钱，得等你叔叔回来向他借。”尽管他的语言还是那么客气，但起身后却做出了一个送客的架势。此时的吴洪科知道自己已经暴露，而婶婶那看透他内心的眼神更加让他受不了。于是他深吸了一口气，一个箭步冲上去，双手紧紧地卡住了婶婶的脖子。这毕竟是吴洪科第一次杀人，心里害怕极了。杀了人以后，吴洪科心跳得非常厉害，浑身都在不停地颤抖。他在客厅里坐了一会儿，才稍稍稳住了心神。慌乱过后的他没有忘记自己的目的，于是他开始翻箱倒柜地寻找财物。他找到了一对金老鼠、一块双喜金牌以及6000多元的现金后，便准备离开。忽然，门外传来吴世界2个女儿吴淑芬、吴东红的声音。吴洪科顿时一惊，这可怎么办？一不做二不休，两姐妹进门后，吴洪科笑眯眯地走了过来。吴淑芬见了他，很有礼貌地说：“洪科，他们是平辈，一直这么叫，你来玩啊，别客气，坐呀。”谁能料到，这个昔日的熟客却突然冲过来，一边用刀顶着吴淑芬的脖子，一边命令吴东红不准作声，否则就杀了他姐姐。紧接着，吴洪科先将姐姐绑好，再来绑住妹妹。随后，他便残忍地将毫无缚鸡之力的姐妹俩活活地勒死。直到两姐妹没有了气息，他才抢走姐妹俩身上的2部手机及现金，再次准备逃走。正当吴洪科拿了赃物想离开时，铁门上却传来了钥匙塞进锁孔的声音。吴世界回来了。吴洪科一闪身躲进了门后面。当吴世界刚刚跨入房门时，吴洪科便将刀架在了他的脖子上。吴世界被这突如其来的袭击吓呆了。当他看见劫持他的不是别人，而是同宗的吴洪科时，便明白他想要什么了。于是吴世界连忙说：“洪科，你这是干什么？要钱我给你就是了。”吴洪科没说话。他将吴世界劫持到女儿的房间，一刀划向了他的喉管。可怜吴世界一家竟惨死在同宗亲戚的手中。此案爆出后，吴洪科为了不招致怀疑，故意在家待着，还时不时地与别人一起议论吴世界被灭门的案子，时不时还装出一副痛心疾首的样子。由于他与吴世界一家关系不错，以及他的伪装，没有被警方列为作案嫌疑人。以后他见风声渐渐小了，才去了厦门。当吴洪科战战兢兢地在厦门工作时，突然从报纸上看到了恒安集团悬赏100万求89特大凶杀案线索的消息。这笔巨款让吴洪科动心。作为此案的凶手，吴洪科竟异想天开地产生要拿到这笔赏金的念头。于是他从厦门连续给吴世界的儿媳妇杨绵绵打了2个电话。正是这2个电话使他真正凶手的身份得以暴露。好逸恶劳的吴洪科在金钱面前选择了铤而走险，而在无情的法律面前等待他的是正义的审判。一声枪响结束了吴洪科罪恶的生命。